这件事情必须抓紧时间办啊！江总，你好。普遍需求广告公司的普遍，我们认识吗？之前不认识，但是我们想承接贵公司上半年的广告投放。上半年广告投放已经给别的公司了。我知道，我也知道还没有正式签约，所以我想请江总，您是不是考虑一下我们公司？广告的事情，你可以找我们公司负责宣传的何琴副总。江总，我还是希望您能够慎重考虑一下我们公司啊。您要是有足够的理由，可以打动我，我会考虑。我们公司虽然规模不大，但非常专业。您要知道，尤其在广告投放和这个效果监管上有非常丰富的经验。您可能想不到，我们跟多家媒体都有着非常密切的关系，在同样成本下，我们可以使这个广告的投放和效果达到最大化的提升。哎，不着急，谢谢。最重要的是，我们为江总您设计一套独有的方案。不着急，大哥，这套方案只有您江总一个人有。来，您看一眼，这是效果图。看一眼，您就看一眼，我担保您看完这一眼，一定对我们公司重新的审视。这是什么？是的，这就是独有的方案。柳林，祖籍杭州，在北京念的大学，后来去上海发展事业。22岁成名之后，留学欧洲，读的是服装设计。那么3年前回国，目前是自由设计师，偶尔会接拍一些广告宣传片之类的东西。由于5个月前参加了一档在优酷土豆上点击率非常火爆的相亲节目，所以现在成了人气女嘉宾。那么我知道，因为柳林的形象、气质、谈吐、条件都非常令江总倾心，所以江总也报名参加这档节目，并在下周要去节目现场。是。OK， 那我就直说了，因为在柳林过去参加的21期节目中，被他所拒绝的105个男嘉宾里面，35岁以上有14个，戴眼镜的有22个，那么身高1.75米以下的有36个，体态偏瘦有19个，一共是91个。就算成绩再好的，也撑不过第一轮，最后都会被灭灯。而在这4个关键的淘汰因素里边，江总您占了2个，也就是说您只有1半的胜算。所以我给您做了一套分析档案，就是为了给您剩下的1半胜算。哦，企业的广告投放可不是儿戏啊！我知道，您大可相信我们公司的专业度。这样吧，我可以承诺您。如果在台上您没有跟柳林小姐成功牵手的话，那么这单生意您不用再考虑我了。咱们之间来个君子协定，当您成功携手佳人之后，您再把合约给我，而在此之间，我会尽力的缩短您和柳林小姐之间的差距。走，谢谢。何总，要不咱们……要不等丁总来了再签吧。以前呢都是他洽谈的，我对他比较放心。对，应该丁宇来了再签。丁宇啊，业务能力好，执行能力强，心细。我们公司的广告投放业务都是他来负责的。今天迟到啊，纯属是个意外，纯属是意外。是因为这个啊，那个堵车。没错，堵车。今天这个车实在是太堵了。啊，何总，要不我再帮您续杯咖啡吧？哎，等等。头几天我有个朋友啊，刚送来的好茶，我亲自给何总泡上一壶啊！稍等。棒了鸡，棒了老虎，喝酒。没有开。哇哈哈！哎呦，你怎么又输了呀？怎么老赢啊？老大。睁开你的狗眼看看，现在几点了？5点签约，那个何总已经到了50多分钟了。啊？今天不是明天签约吗？那个何琴等你到了才能签字盖章的，我可搞不定他。哟，我可是女性心理研究专家。放心啦，我打一个电话过去就带走你所有的烦恼和忧愁。真羡慕你能够找到我这么专业高效的同事。拜拜。我知道你很忙，行，没关系，你放心吧，我知道了。实在不好意思啊，让你久等了。等丁宇来了以后啊，一定让他请你吃饭，好好赔罪啊！没关系，没关系。哎，喂，江总。这样啊。好吧。
江总说了，这边广告代理合同先放一放。啊，何总，这是怎么回事？咱们不是已经都谈好了吗？哎，何总，您怎么走了？何总，什么情况？哎，何总。那你有没有发现他在节目中经常会随手做一些记录的习惯？这些东西就是他记录的内容是吗？对，什么意思啊？我觉得那是在计算。当一个男嘉宾上台之后，他会迅速地通过他的服饰和穿戴来分辨出他的收入水平、经济格局以及社会地位。这么深啊？他真的有这种本事，而我把这种本事叫做秒估。这些东西你是从哪里弄来的？他家门口。哎呀，真替你的竞争对手可惜呀！真不知道被你截胡的这家公司得多憋屈啊！伤心总是难免的。大哥，如果你非得要这样的话，麻烦你把帘拉上行吗？每个月迟到20天我忍了，每次开会都迟到1小时我也忍了。今天签约你知道吗？这么重要的事儿你也敢迟到？这确实是意外，我真的记成明天了。再说这种客户对于我一个女性心理专家来说一点问题都没有啊。那中年男人你也能搞定吗？给何琴打电话让他暂停签约的是他的集团老板江大成。广告投放这种小事，这么大老板怎么会介入呢？我怎么会知道呢？你要是规规矩矩来上班，准时签约不迟到的话，这个合约已经板上钉钉成定局了，哪会节外生枝呢？我告诉你，丁宇，要是这个合同丢了，你就给我加班滚蛋！这么大的事儿，怎么不提醒我一下啊？我哪知道签约这么大的事儿你都能忘记？哎呀，我没10年概念这个优点，你怎么能忽略呢？这能赖我吗？啊，走吧，走吧。那我先走了。嗯。哎，板上钉钉的事儿，什么问题呢？江大成。年龄30岁，身高1.82米，体重75公斤。不，我现在76公斤了。一顿饭的差距，没人能看得出来。兴趣爱好：旅行，比较关注时尚，常参加各种 fashion show，喜欢读书，博尔赫斯、村上春树、莫言都挺喜欢的。最近在读远藤周作。你就拿出上次拍红酒广告的价值就可以了。绝对没问题啊！这里是柳林参加全部21期栏目的视频，以及我给你准备好的你需要背下来的各种储备资料。3天之内，你必须得要背得滚瓜烂熟。不是，您让我上相亲栏目把这女孩给牵走，您到底要干什么呀？干什么你不需要知道，你只要把她从台上牵下来，你欠我的4000块钱就一笔勾销。得嘞，您的事就是我的事儿，您放心，绝对没问题。不就扮演一成功人士吗？你就看我发挥吧。发挥你个溜溜球啊！我的设计脚本都已经写好了，你按着演就行了。一定要认真对待，因为我的设计是非同寻常的。这是一段长达数年的暗恋故事，反正这也是节目喜欢的剧情。哎，我说你这节目收视率好像还不错啊。啊，
前几期还行，这几期嘉宾不行。嘉宾不行啊？那我给你介绍几个人。哎，蒲总，哎，刘先生来了。啊，蒲先生您好，刘文正。哎，你好，你好。哎，麻烦带刘人出去等我一下吧。刘先生这边请。哎，行吧，那我去忙了，我下午再来探你班。我这有一个合适的男演员了。啊，下次吧，下次啊。好，哎，蒲总你好。哎，是这样啊。我们公司在张家界拍条广告，那么男演员那边出点问题，那么经纪公司给我送来资料里边看，我觉得你还不错。谢谢蒲总认可。不过您的公司是？这个慈家传媒，这可是最棒的公关公司啊！真是有幸。哎呦，蒲总还是大区总监啊！您放心，我一定不会让蒲总失望的。希望蒲总以后多多提携。这个客气话咱们以后再说。那么咱们这次救场如救火，这个常规程序就不走了，试镜试戏什么都免了。啊，这个酬金2万块钱，先委屈你了。不委屈，能跟慈家这么棒的公司合作，是我刘文正的荣幸。OK， 那一会儿我让助理给你送8000块钱定金，还有今天晚上的火车票，最后一班动车10点20了，千万别误了啊！今天？对啊，大部队都在张家界等着呢。不是你时间有问题吗？不是，主要我们明天啊？不是谁跟我说你时间没问题来着呀？嘿，你这不耽误我事儿吗？我跟你说，哎，别，蒲总，我觉得这个事儿吧，救场如救火，我的事儿一点都不重要，哪头轻哪头重我都明白。那你到了张家界给我打电话啊，我让助理去接你，然后给你安排住宿什么的，到那儿咱们再补份合同。哎，好。不过蒲总，这个咱们的产品是渴了累了喝什么？大盘儿。喂，蒲编，合约跟支票我都准备好了，只要今天我可以跟柳玲牵手，这些东西全都是你的。好啊，那就祝江总今天一帆风顺，马到成功。好。你在哪儿呢？你跑张家界干嘛去？普遍。刘文正啊，你可真行，你真是满脑子都是地沟油，你死去吧你！欢迎各位走进我们今天的约会专家。首先出场的这一位男嘉宾，有一句话形容得好：男人40一枝花，他非常的成熟。掌声有请第一位男嘉宾。你好，曹老师你好，经常看你的约会专家这个栏目。谢谢。朋友们大家好，我叫江大成，非常高兴能够参加我们这次的约会专家。你看，我这身衣服怎么了？没什么问题啊。牌子，我知道是牌子，但是不搭，至少它不符合柳玲的胃口。您打算带您手上这块表去节目现场吗？当然，牌子。我知道是牌子，但它也不搭。您想这么金光闪闪的，非常扎眼。您家应该有很多块表吧？哦，那都是这牌子。OK， 那这些我替您准备了。欢迎江先生。面对我们12位非常漂亮、美丽的女嘉宾，看看。西装是秋季新款，严谨中带轻松，适合正式又不过于隆重的场合。手表造型严肃，带有运动气质，和衣服的搭配简直是天衣无缝。经典款皮鞋，造型中规中矩，他选了棕色的，协调，太协调了。首先，我们先让江先生自己选择一下自己的心仪女生啊，到底是贤惠大方的呢，还是活泼开朗的？
正式对话之前，我们先通过一段小片来具体的、深入的了解一下江先生。工作是永远做不完的。年轻时一心想要事业，而当那时的理想全部实现，才发现这一路因为走得太快，反而失去了很多。所以我总想尽可能的让自己过得慢一点。因为支持环保，平时我更愿意把购物袋重复使用，喝咖啡也都是拿自带杯。旅行和看书是我最喜欢的2件事情，可是我没有旅伴，所以更多时间我会一个人享受读书给我带来的快乐。我希望能遇到同样喜欢旅行的你，这样的话，我们就可以一起去往每一个值得前往的地方。我更希望能遇到同样喜欢读书的你，这样我们可以一起在阳光下享受阅读的愉悦和交流分享的快乐。男嘉宾，看你事业这么成功，可是成功的男人都特别忙，那你有多少时间去陪你的女朋友呢？男人做事业是为了创造更美好的生活，更美好的生活就是可以和自己心爱的女人多待在一起。我不会担心时间不够。男嘉宾，那我想请问你对你的另一半最大的期许是什么呢？我最大的期许就是要满足他的期许，因为我心里头非常清楚，他可以满足我的所有期许。其实我今天呢，就是冲着柳林，冲着咱们6号柳林小姐来的。哎呦，你这么早就把谜底揭开了，江先生。曹老师，不管今天能不能牵手，不管结果如何，我其实有一份小礼物想送给咱们6号柳林小姐。好啊，来，有请工作人员。将这个小礼物送给我心仪的女人。可是不知道柳林小姐平常穿多大的鞋码？您手上的鞋是几号的？欧码7号。我正好是7号的。今天注定是一个不平凡的日子，因为刚刚导演跟我说，现场又来了一位特殊的男嘉宾。当然，他还不算是我们真正请到的男嘉宾。他跟我们导演说，希望能够来到舞台上为他破这次例。那这看来又和柳林有关系喽？当然，他确实是为柳林而来的。我也要征求一下柳林你的意见，因为此时此刻已经到了我们节目最关键的时候。你的灯仍然点亮着，也就是说，你愿意给我们江先生这次机会，那你愿不愿意见见这位从国外赶回来见你的人呢？我很欣赏江先生，尽管有很多地方他和我想要的，或者说我期待的那种条件不是十分的契合，但是我在他身上发现了非常多优秀的品质，这些品质非常的吸引我，所以我愿意更多的去认识江先生，了解江先生。那么从今天短短的10几分钟来看呢，我相信江先生应该是一个内心十分强大的男人，所以如果我此时拒绝了那位远道而来的男嘉宾，我相信江先生反而会有一些不舒服，而且对那位男嘉宾也确实太残忍了。那么我想当面的向这位远道而来的男嘉宾表示我的感谢。
说的比唱的还好听。既然我们6号柳林已经同意了，接下来我们掌声有请这位远道从西班牙来到我们节目现场的丁宇先生，有请。我拿不下的项目，你也别想拿下。不好意思，蒋先生，我这样的确很唐突，但是我希望能够为我自己的未来赢取一次机会，希望你能够谅解。我可以理解，我们是一样的。谢谢。好了，丁先生，自我介绍一下。我叫丁宇，今年32岁，我是一家跨国教育机构的联合创始人。现在我大部分的工作是在西班牙瓦伦西亚。我今天下午刚刚从西班牙飞回来，来这儿的目的是想参加这个节目，但是我看到一半的时候，结果你就发现柳林到最后的环节依然亮着灯，你就坐不住了。是的，所以我要非常感谢这个栏目的导演，谢谢他能够给我这么一次机会。是，当然，但是刚才我得到一个消息，听说好像你在导播间里给导演跪下了，是吗？是的。当然我们也相信，我们的导演也是被丁先生这种诚意所打动了，所以才破例让他来到了这个舞台上。那现在，丁先生，你有什么要对柳林说的，或者说你想怎么来挽回这个局面？柳林小姐，其实这是我们第2次见面。你们认识？2009年马德里时装设计周，柳林小姐是西班牙设计师安德烈斯·萨尔达唯一邀请的一名亚裔模特。当时你在台上，我在台下。你是那一晚的嘉宾？我也是那一晚台下唯一的一名华裔，但很遗憾，我是那一晚的服务生。当时，你从我手里边拿了一杯 melon ball， 然后跟我说 "Gracias"。我记得那杯 melon ball， 但是没关系，只要你能记住那杯酒，我就已经很开心了。哎呀，这真是一段特别让人感动的故事哈。你在编，你那点伎俩我都知道。那你怎么又去西班牙去当服务生了呢？哦，当时我在西班牙读书，当服务生只是我的兼职，每小时可以挣到10欧元。所以从那一刻起，你就喜欢上了柳林。是的，柳林小姐是那一晚唯一的一个中国女孩，我觉得我离她很近，但当时她又是一个名模，我又觉得我离她很远。我知道，我注定不会给她留下任何深刻的印象，除了那杯麦伦波。那你今天来到我们的现场，也就意味着你觉得现在有自信了。是的。老实讲，其实我以为我再也见不到她了。直到有一天，我看到了我们这个节目。真没想到在西班牙也可以看到我们的节目。当然，我认为这是上天的安排，也是他老人家对我的眷顾。我记得那场秀结束以后，我骑的是一辆2手自行车，我几乎是逃离现场了，因为我很怕你看到我当时狼狈的样子。2001年，我终于买了我人生中第1辆跑车。买完车，我做的第一件事情，就是从瓦伦西亚开车到马德里时装周。那一次，我参加了所有的秀场，抱着一丝侥幸的心理，我以为我可以再看到你，但很遗憾，我只能独自又把车开回了瓦伦西亚。请原谅我今天的狼狈不堪，请原谅我今天的唐突，但我站在这里，就是想告诉你，我已经准备好了。我准备好保护你，我准备好为你做所有最浪漫的事情，我准备好陪你一起到老。希望你能选择我。
男嘉宾，我觉得你很真诚。怎么没有人对我这么好呢？柳林，你要是错过他，就真的太遗憾了。好了，我觉得此时此刻我不能再让丁先生继续讲下去了，因为你要理解，这样对江先生不太公平。节目进行到现在，那我最后问一遍，丁先生，你这次只为柳林而来，不考虑其他女嘉宾是吗？我只为柳林。江先生，除了柳林，我不会考虑其他选择。好，既然如此，我们现在到了最关键的一个时刻。6号柳林小姐，请你来到台前，接受两位男士最终的告白，有请。好了，最后的时刻，两位男嘉宾把握最后一线机会，有什么要对柳林小姐说的，可以开始。我来得很仓促，没有太多的时间准备，但来的路上，我在超市里买了一些东西。我希望今天能够为你再调一杯5年前的麦林波。这可是一杯在5年前就有着故事的酒，一边是江先生送来的一双刚刚合适脚的鞋，一边是充满着暗恋之意的浓酒。柳林到底应该怎么选？不急，接下来是江先生您的时间。说老实话，我不太会调酒，更不会调出这种什么什么爆啊。我会做饭，但我总不可能把锅碗瓢盆都搬上台吧。当然，我也不想像丁先生那样说出一些感动的话，因为我觉得感动的话很容易让人失去理智。我相信柳林小姐做出正确的选择，你一定会选择适合你的那位。我不想给你增加任何的压力。说老实话，就连我自己也不知道该怎么选。此刻，我的心里有些伤感。这种感觉是很多年以前才有的，那是上一段恋情结束的时候留下来的。为了赶走这些阴霾，我选择了旅行，并且从此喜欢上了旅行。当我走在大山里，坐在小溪旁，那种痛楚的回忆就可以渐渐的平复。我记得很清楚，当我坐在小溪旁，听着潺潺的泉水流过，心情平静极了，脑海里却涌现出刘禹锡的《竹枝词》。山桃红花满上头，蜀江春水拍山流。花红易衰似郎意，水流无限似浓稠。水流无限似浓稠，刘禹锡也是唐朝诗人呐，没听说过吗？只听说过李白、杜甫、白居易呀，那是大众，这是小众。这个也是你从那儿弄来的？但是您要相信，这是极有价值的线索，因为这是他亲笔写的，而且还不止一次。那么这个年头能提起笔写下来的字儿，一定具有非同的纪念意义，对吧？那么，所以我把这一段作为一个后备力量，当柳林在台上出现犹豫状态的时候，就可以使用了，算大招。柳林，你怎么了？我能理解你此时此刻肯定特别难抉择，但是没有办法，
你现在必须做出一个决定。对不起，谢谢你。恭喜我们的柳林和我们的江先生牵手成功，祝福他们。祝福你们！同时，掌声感谢我们的丁宇先生，谢谢他。谢谢江总，做得漂亮一点。放心，你要相信我的专业。这个我信，你确实很专业。不过你做广告也要专业点。我赶紧走，我要约柳林出去吃饭了。祝你幸福。古先生，干得漂亮，4回。什么意思？我先自我介绍一下，我叫丁宇。3年前，我在屁墩广告公司做总监的时候，咱们俩曾经交过3回手。请你把脚放下去。我记不清了。我记得很清楚。那时候你是慈家公关的大区总监。第1回是锦湾别墅，第2回把脚放下去。第2回是在移动公司，2次我都在比稿中输给你了，第3次我赢了。后来我才知道你干一半撤了，自己创业去了。前几次我输得心服口服，但是这一回，哥们儿，我都要快签约了，你知不知道？你第1天出来干啊？没签字就等于没成，你签了字不履行也等于没成。这些道理我不需要你教我，那都是没本事人干的事儿，那都是属于脏心眼儿。你不是有本事吗？有本事你干这种下三路的事儿。我告诉你，今天要不是刘文正被你给支了张家界去，你必输无疑。你太勾他的智商了。哎，今天就是你亲自上不也没赢吗？你还指望他？人家大成是真的老板，真的大款。你以为你真的开着跑车从瓦伦西亚去马德里？那瓦伦西亚在马德里东边西边，你知道吗？我管他东边西边呢。你看你那样子，你呀，你就不是个男人。没错，你干这种事你不觉得恶心吗？你觉得这是男人干的事吗？你是男人吗？我不是，你是，行吗？我告诉你啊，是男人输得起。我当然能输得起，但是你赢得不光彩。可是我赢了呀，怎么了？弄死我！弄死我！弄死我！叫什么？什么？败类！刨去各项成本，江大成这一单咱们净利润22万，扣掉4个月房租4万8，3个月没发你们公司的量，这个月一共是12万7120，再扣掉水电物业杂费13630，还剩3万1250，6个人每人5000，还剩下1000多块钱拿去吃顿3伙饭。副总，我们别了，公司都关张了，你别叫我蒲总，你可以叫我小便。跟着我呢也没挣什么大钱，
心里深深的感觉，对不起诸位。希望你们今后都能有更好的发展。啊，就这样散了啊，钱在这儿，待会儿一直给你发一下。想拿什么东西拿，这个反正都用不着了。散了，有缘再见。 别琢磨了，没问题。不是，我说哥们儿，这车况不错呀。你干啥？便宜哥们儿啊？谁让你是我哥们儿？行，反正说到这儿了，你说钱打哪个卡？你别打我卡上了，打陈静玲卡上吧，回头把卡号给你。陈静玲，没问题吧？你俩不都离了吗？离不离那是我的事儿。行了，我们俩的事儿。 干嘛？行，我先走了。礼拜一办过户。哎，我送你回去。不用了。你是不是往我卡上打了2笔钱？行了，钱嘛，那不就是拿来用的吗？你就拿着吧。啊，那就一路平安吧。我祝你学业有成。普遍，谢谢你，是我对不起你。那就这吧。 你这儿被轰炸过？关门大吉啊！怎么关门了呢？月月赔钱不关门想怎么样？你不是把江大成那单子拿下来了吗？江大成那单子我必须得拿，要不然员工的工资这儿的房租我都凑不起。虽然公司干不下去了，我也不想欠别人的。啊，行吧，你比我惨。比你惨是？ 你怎么惨了？你也不是没在广告公司待过，总监不扛业绩。你辞职了？说辞职，说着好听啊。所以你干什么？我来是想和你道个歉，刚才我有点太冲动了。哎，你在4A 的时候，没有你拿不下的客户，没有你搞不定的案子，怎么会把公司弄成这样的呢？小公司嘛。 做 PR 做 AD， 还是大公司客户认啊？我就不认大公司，有什么呢？条条框框那么多，还不机智。有本事的话，就自己弄一公司。我把这公司卖给你怎么样？桌子、沙发、洗衣机、冰箱、投影、仙人掌一应俱全。我打听一下，多少钱？250。丁总，您拿走。怎么会是250呢，蒲总？因为我就是个250啊。 你这人还挺风趣。怎么样？我告诉你，机不可失啊！明天收破烂来了，全给你拉走。这么好的机会，你哭都没地儿哭去。蒲总，这事儿我还真不哭了。什么意思啊，你丁总？250你还跟我讲价？125。我寻思了一下，我不想收购，我想注资。注什么资啊？咱俩合伙一块儿把这公司弄下去。 跟我合伙？你瞧，反正我现在也没工作了，与其跟人打工，我不如自己创业玩玩。我都已经这德行了，还怎么玩啊？你都已经这德行了，还有什么不能玩的呢？其实我上台呢，根本就不是为了拿到签单，我就是想让你输。凭什么我辛辛苦苦谈下来的生意就让你给抢走了呢？ 那不还是从头输到尾吗？服了吗？现在，你信吗？如果我准备的时间够充分的话，你丝毫没有赢的可能性。那如果单纯从把柳林签下台的角度来看啊，你这个故事编得确实厉害。哎，我也很想知道你从哪里搞来的信息。5年前时装周上他喝什么你都查得到。这张照片呢，
是他5年前在马德里时装周活动现场的一张自拍照。我找专业调酒师帮我看过，确定这杯酒的名字叫 Melon Ball。5年以前谁还记得服务生长什么样？就是一出缘妙不可言。挺高的。哎呀，一般高了，我到最后还是输给你了。江大成上台跟柳林说那些话，在我看来一点戏都没有，怎么就弄得柳林一把鼻涕一把泪的呢？那是我的大招。怎么个大招？刘禹锡的《竹枝词》，柳林曾经用笔抄写过。这年头还能用笔写的东西，能没意义吗？好玩，这比做广告好玩。咱俩帮人约会吧。你想想，你上台帮江大成追柳林，总比帮他做广告代理轻松得多，没准赚的还多呢。行啊，你是女性心理专家，我们各自分工。有点意思。从普遍的情况来讲，这个世界上没有不食烟火的仙女。大家觉得她们高高在上、遥不可及，那么其实她和我们一样的平凡，做着每天我们都在做的事情，为身边的周遭而烦恼。能打动他们的不是别墅、豪车，也不是10克拉的钻石。对于他们来说，真正的奢侈品是能触碰到他们内心的那一种久违的感动。总有不得已，或错过了相遇，阴差阳错留下遗憾结局，从此就小心翼翼。有没有什么捷径，让感情路不再扑朔迷离，告别那纠结和失落的情绪。不恋爱情里谁伤谁的心，谁又能真的说清？别犹豫，坦白面对感情，爱了别管谁输谁赢。不恋爱情里谁伤谁的心，谁又能真的说清？没有失去，也没有规则界定，爱了就要痛快甘心。直到遇见你，遇见相爱的你，不再迷惑，不再需要道理，条件都变成浮云。我想会永远爱你，就算一路会有崎岖不平，你让我找到了心中的